江中霹雳起风云，西外军雄谈阔论。大家好，乐者数欢真。哎呀，要戏迷认得我吗？何有细巧？欢迎来到直播间，先刷向新的戏迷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柯景生意莫少爱。生意应该不是我吧？何有有细巧了？所以你要问我什么问题？成功好了，袂当想超过。放心啦，阮的题目拢真保守。那就先问问你，为什么这么介意看美女？这嘛，美女人人拢爱看，难道你唔知吗？勉强算你过关，大家拢真好奇，你对教育是毋是特别有一套？哦，素凡真，你是要向我学习吗？学习，阮家淑妍是非常乖巧，我只是比较介意囡仔，爱对因尊重，然后一视同仁对待因。一视同仁，有包括同工吗？哎呀呀，这就唔对了。我这是培养小朋友做家事的兴趣，好让因早日成长，独当一面。说得真有道理。那接下来，你说你自己风流爱美人，请问你有特别喜欢的类型吗？这嘛，等我想到了，再告知你。感谢各位观众朋友，咱下期再见。本期节目由献艺美国以落下固定联名赞助。